欢迎收看90后兽医在邯郸修猫修狗。光宗耀祖了，家人们！纵览新闻的记者要采访我，我记得上次光宗耀祖还是高考考上本科，前天还能吃，还能尿出来一点，就昨天尿不出来。我也尿不出来了。尿闭了啊！如果有条件的话就查一下，如果没条件的话，咱们就给他最便宜的方式做个导尿啊。但是如果导完尿以后还没恢复，那可能就真不行了。来，把它反过来。这2天不知道咋了，尿闭的病例一个接着一个。Let's go， 带你沉浸式体验。我感觉得劲了。剪的。行，大功告成啊！行，大功告成啊！行，好配合啊！翻过来。对焦。可能难受。4针啊！我给你算一下费用啊，你这穿刺导尿加留置导尿管49，打4针，4、5、20，6号圈4块5，一共73块5啊。行，然后圈必须戴好啊，不能摘啊。行。啊，今天怎么样？好，没问题。行，那就继续输液啊。行好。行好了，这样给你算一下今天费用啊，就是输液足液，然后15块钱，加上今天打4针4、5、20啊，然后35啊。那吃喝怎么样？吃喝可以。吃喝可以，那时候见好挺好是吧？那就继续打针啊。体重多少来着4.75。4.75是吧？然后你回去就是让他尽量多喝水。行，你今天就是2针10块钱啊。今天怎么样的？喝3顿，有没有拉？有没有拉？有没有吐啊？没吐。好，那今天打针就不用来了啊。你再吃了3顿，他一点也没有。你吃的少啊，还是少量多餐。少量多次，给他把量往上加。行。他就算恢复了啊，明天不用来了。今天第几天？第4天了。行，细小第4天，恢复的挺快啊。好嘞，20块钱。好嘞。今天还打吗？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今天打3天。今天打3天了是吧？就是整体比昨天强，整体比之前强。行，对，那今天就打一针，这看怎么样？行。太棒了，小哥！老板这次终于舍得给咱多拿点。是。因为快丢了。就一片我都怕丢。8片啊！我给你算一下啊，今天一共8片，1块5一片，然后12块钱，加上这个1针5块，17块钱啊。是花的最多的一次了。人家都是6块。新收款17元。这可是8天的啊！我跟我妈说我去肥乡治病，你说你还跑这么远？我说人家治得好还便宜，我说多少钱？我说6块5。拜拜啊！